在饭店可以吃面了，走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我问你要到哪里去？梦想你小精子命他头地，伸手和在地。梦想你别得意，爱情有天理。梦想你某一天万火焚自己。说好不离不弃，如今却各奔东西。曾经说好不离不离，如今却因为有了你。想你。一篇搞笑视频群社区，微信搜索 BFF844 BFF844，再点击搜一搜 BFF844，关注后进内部群，每天看视频。